弟兄姐妹平安，我是湖光基督教会牧师文亮。我们要来读约翰福音的第八章、第九章。第八章基本上可以分成三个段落，谈到有关罪的问题、有关光的问题，以及谈到有关真理的问题。当然，其中最精彩的一段莫过于在讲到有关罪的问题，就是有一群人拿着一个被行淫被捉拿的妇人来刁难耶稣。当然我们觉得非常讽刺的是，行淫怎么会只有一个人呢？那个当场行淫被逮到的妇人，而另外一个男人去哪里了呢？所以当耶稣说你们中间谁没有罪，谁就可以拿石头来丢这个妇人的时候，我想很多人心知肚明自己到底存着什么样的恶念和恶心。当然对犹太人来讲，没有一个人是不犯罪的。所以当然耶稣他点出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也让我们今天能够来自省，我们是不是在生命当中也有一些的黑暗是我们自己没有看见的呢？是不是我们常常在定别人罪的同时，我们却忽略了自己的生命也有很多问题是需要修正的呢？在约翰福音的第九章里面谈到一个生来瞎眼的人，这一段经文也是非常的经典，非常的精彩。其中我最喜欢的就是那个瞎眼的对法利赛人说，那个人是不是罪人我不知道，但有一件事情我知道，就是我以前是一个瞎眼的，今天我看见了，我看见了。所以或许在这章经文当中，整个第九章让我们重新去思考自己，我们到底是在属灵里面是一个看见的一个重生的生命呢，还是仍然像当年的那些法利赛人一样是一个瞎眼的人，只看得到别人的问题，看不到自己的问题呢？所以透过耶稣在第九章医治瞎眼的这个事件当中，盼望每一个基督徒我们都能够来检视自己的属灵光景。我常常说，一个能够看见自己问题的人才有机会去改变问题，一个能够看见自己是有罪恶的人才有机会在耶稣基督的里面得着医治、赦免和洁净，成为新造的人。愿约翰福音的这两章也能够成为我们很重要的教训，我们一起来读这两章的经文。约翰福音第八章。于是个人都回家去了，耶稣却往橄榄山去，清早又回到殿里，众百姓都到他那里去，他就坐下教训他们。文士和法利赛人带着一个行淫时被拿的妇人来，叫他站在当中，就对耶稣说：夫子，这妇人是正行淫之时被拿的，摩西在律法上吩咐我们把这样的妇人用石头打死，你说该把他怎么样呢？他们说这话乃试探耶稣，要得着告他的把柄。耶稣却弯着腰用指头在地上画字，他们还是不住地问他，耶稣就直起腰来：你们中间谁是没有罪的，谁就可以先拿石头打他。于是又弯着腰用指头在地上画字。他们听见这话，就从老到少一个一个的都出去了，只剩下耶稣一人，还有那妇人仍然站在当中。耶稣就直起腰来对他说：妇人，那些人在哪里呢？没有人定你的罪吗？主啊，没有。我也不定你的罪，去吧，从此不要再犯罪了。耶稣又对众人说：我是世界的光，跟从我的就不在黑暗里走，必要得着生命的光。法利赛人对他说：你是为自己做见证，你的见证不真。我虽然为自己做见证，我的见证还是真的，因我知道我从哪里来，往哪里去，你们却不知道我从哪里来，往哪里去。你们是以外貌判断人，我却不判断人。就是判断人，我的判断也是真的，因为不是我独自在这里，还有差我来的父与我同在。你们的律法上也记着说，两个人的见证是真的，
我是为自己做见证，还有差我来的父也是为我做见证。你的父在哪里？你们不认识我，也不认识我的父，若是认识我，也就认识我的父。这些话是耶稣在殿里的库房教训人时所说的，也没有人拿他，因为他的时候还没有到。耶稣又对他们说，我要去了，你们要找我，并且你们要死在罪中，我所去的地方你们不能到。犹太人说，他说我所去的地方你们不能到，难道他要自尽吗？你们是从下头来的，我是从上头来的，你们是属这世界的，我不是属这世界的，所以我对你们说，你们要死在罪中，你们若不信我是基督，必要死在罪中。你是谁？就是我从起初所告诉你们的。我有许多事讲论你们，判断你们，但那差我来的是真的，我在他那里所听见的，我就传给世人。他们不明白耶稣是指着父说的。你们举起人子以后，必知道我是基督，并且知道我没有一件事是凭着自己做的。我说这些话乃是照着父所教训我的。那差我来的是与我同在，他没有撇下我独自在这里，因为我常做他所喜悦的事。耶稣说这话的时候，就有许多人信他。耶稣对信他的犹太人说，你们若常常遵守我的道，就真是我的门徒，你们必晓得真理，真理必叫你们得以自由。我们是亚伯拉罕的后裔，从来没有做过谁的奴仆，你怎么说你们必得以自由呢？我实实在在地告诉你们，所有犯罪的就是罪的奴仆，奴仆不能永远住在家里，儿子是永远住在家里。所以天父的儿子若叫你们自由，你们就真自由了。我知道你们是亚伯拉罕的子孙，你们却想要杀我，因为你们心里容不下我的道。我所说的是在我父那里看见的，你们所行的是在你们的父那里听见的。我们的父就是亚伯拉罕。你们若是亚伯拉罕的儿子，就必行亚伯拉罕所行的事。我将在神那里所听见的真理告诉了你们，现在你们却想要杀我，这不是亚伯拉罕所行的事，你们是行你们父所行的事。我们不是从淫乱生的，我们只有一位父，就是神。倘若神是你们的父，你们就必爱我，因为我本是出于神，也是从神而来，并不是由着自己来，乃是他差我来。你们为什么不明白我的话呢？无非是因你们不能听我的道。你们是出于你们的父魔鬼，你们父的私欲你们偏要行。他从起初是杀人的，不守真理，因他心里没有真理。他说谎是出于自己，因他本来是说谎的，也是说谎之人的父。我将真理告诉你们，你们就因此不信我。你们中间谁能指证我有罪呢？我既然将真理告诉你们，为什么不信我呢？出于神的必听神的话，你们不听，因为你们不是出于神。我们说你是撒玛利亚人，并且是鬼附着的，这话岂不正对吗？我不是鬼附着的，我尊敬我的父，你们倒轻慢我。我不求自己的荣耀，有一位为我求荣耀定是非的。我实实在在地告诉你们，人若遵守我的道，就永远不见死。现在我们知道你是鬼附着的，亚伯拉罕死了，众先知也死了，你还说人若遵守我的道，就永远不尝死味？难道你比我们的祖宗亚伯拉罕还大吗？他死了，众先知也死了，
你将自己当作什么人呢？我若荣耀自己，我的荣耀就算不得什么。荣耀我的乃是我的父，就是你们所说是你们的神。你们未曾认识他，我却认识他。我若说不认识他，我就是说谎的，像你们一样。但我认识他，也遵守他的道。你们的祖宗亚伯拉罕欢欢喜喜地仰望我的日子，既看见了，就快乐。你还没有五十岁，岂见过亚伯拉罕呢？我实实在在地告诉你们，还没有亚伯拉罕，就有了我。于是他们拿石头要打他，耶稣却躲藏从殿里出去了。第九章，耶稣过去的时候，看见一个人生来是瞎眼的，门徒问耶稣说：“拉比，这人生来是瞎眼的，是谁犯了罪？是这人呢？是他父母呢？”“也不是这人犯了罪，也不是他父母犯了罪，是要在他身上显出神的作为来。趁着白日，我们必须做那差我来者的工，黑夜将到，就没有人能做工了。我在世上的时候是世上的光。”耶稣说了这话，就吐唾沫在地上，用唾沫和泥抹在瞎子的眼睛上。你往希罗亚池子里去洗。希罗亚翻出来就是奉差遣。他去一洗，回头就看见了他的邻舍和那素常见他是讨饭的，就说：“这不是那从前坐着讨饭的人吗？是他。”又有人说：“不是，却是像他。是我。”“你的眼睛是怎么开的呢？”“有一个人名叫耶稣，他和泥抹我的眼睛，对我说：你往希罗亚池子去洗。我去一洗，就看见了。”那个人在哪里？我不知道。他们把从前瞎眼的人带到法利赛人那里。耶稣和泥开他眼睛的日子是安息日，法利赛人也问他是怎么得看见的。瞎子对他们说：“他把泥抹在我的眼睛上，我去一洗，就看见了。”“这个人不是从神来的，因为他不守安息日。”“一个罪人怎能行这样的神迹呢？”他们就起了纷争。他们又对瞎子说：“他既然开了你的眼睛，你说他是怎样的人呢？”“是个先知。”犹太人不信他从前是瞎眼，后来能看见的。等到叫了他的父母来，问他们说：“这是你们的儿子吗？你们说他生来是瞎眼的，如今怎么能看见了呢？”“他是我们的儿子，生来就瞎眼，这是我们知道的。至于他如今怎么能看见，我们却不知道。是谁开了他的眼睛，我们也不知道。他已经成了人，你们问他吧，他自己必能说。”他父母说这话是怕犹太人，因为犹太人已经商议定了，若有认耶稣是基督的，要把他赶出会堂。因此他父母说：“他已经成了人，你们问他吧。”所以法利赛人第二次叫了那从前瞎眼的人来，对他说：“你该将荣耀归给神，我们知道这人是个罪人。”“他是个罪人不是，我不知道。有一件事我知道，从前我是眼瞎的，如今能看见了。”“他向你做什么？是怎么开了你的眼睛呢？”“我方才告诉你们，你们不听，为什么又要听呢？莫非你们也要做他的门徒吗？”“这
他们就骂他说，你是他的门徒，我们是摩西的门徒，神对摩西说话是我们知道的，只是这个人我们不知道他从哪里来。他开了我的眼睛，你们竟不知道他从哪里来，这真是奇怪。我们知道神不听罪人，唯有敬奉神遵行他旨意的神才听他。从创世以来，未曾听见有人把生来是瞎子的眼睛开了。这人若不是从神来的，什么也不能做。你全然生在罪孽中，还要教训我们吗？于是把他赶出去了。耶稣听说他们把他赶出去，后来遇见他就说，你信神的儿子吗？主啊，谁是神的儿子叫我信他呢？你已经看见他，现在和你说话的就是他。主啊，我信。就拜耶稣。我为审判到这世上来，叫不能看见的可以看见，能看见的反瞎了眼。同他在那里的法利赛人听见这话，难道我们也瞎了眼吗？你们若瞎了眼，就没有罪了。但如今你们说，我们能看见，所以你们的罪还在。